今天来讲一下布林线多周期时间的一个秘籍。大家要知道，如果一定要在交易市场上选一个指标来使用，并且只能使用一个，那我的选择肯定是布林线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近期的行情，你就可以很好的结合发现布林线本身的一个特点。首先呢，前面大帅给大家分享过布林线基础，我们就只使用布林线的中轨来判断趋势。我们可以看到，随着中轨往上走，趋势就是往上的。在这里呢，我们是使用标普500来举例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当中轨往上的时候，那么布林线的中轨就是一个明确的支撑，如果它能跌到下轨，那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超跌的一个位置。包括前面大家知道老特夸夸的出现了一个那样的一个事情，它也支撑住了，没有说跌穿布林线的一个下轨，这就是中轨往上的一个超跌作用。所以呢，很多这个朋友们在使用布林线的时候不会用，其实很简单。第一点，你先用布林线的一个中轨来判断方向。中轨往上的时候呢，大方向就是往上的；中轨往下的时候呢，大方向就是往下的。这样一目了然，你先对当前的一个趋势到底是怎么走的，心里有一个数。然后呢，有了趋势，接下来你需要判断什么呢？需要判断支撑位，还有阻力位，需要把这两个位置判断清楚，你才知道接下来的行情怎么走。那么这一点很简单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知道了趋势，那么支撑在哪里呢？中轨往上的时候，支撑就在中轨，这个就是布林带的一个标准使用方法了。我们使用布林通道的时候，都会在中轨支撑住的时候选择一个超跌的机会。当然呢，有的时候它会跌穿中轨，跌到下轨附近，但这个就是超跌了。你会发现跌到下轨附近和跌到中轨附近不一样，就是它的时间会很短。这就是一个时间周期的使用。你可以看到跌到下轨，对不对？它一根线跌下来立刻就往上反弹，甚至当根线跌下来摸不到下轨就往上反弹，这是为什么？这是因为它已经超跌了，所以它会有更强的一个反弹动能。但是呢，你反观中轨就不是这样的，可以看到这里，对吧？跌到中轨一直震荡，震了3根线才开始往上反弹。在这里呢，中轨震了2根线才开始往上反弹。在这里呢，中轨震了2根线才开始往上反弹。在这里呢，中轨连续2根线摸中轨才开始往上反弹，没有下轨的时候那么强。这是为什么？这就是超跌和支撑的一个区别。支撑的话呢，它的支撑可以支撑得住，但是它可能需要消耗时间周期来检验。就像这里一样，虽然跌到中轨支撑了，但是1根线、2根线、3根线，第4根线没问题了，它才反包往上走，这就是检验支撑的一个时间。但是超跌它不能检验，包括大家可以看到，哪怕前面老特闹出那么大的事情，超跌的话呢，它也是立刻往上反弹，对吧？立刻往上反弹，立刻往上反弹。为什么？因为超跌经不起检验，一旦超跌检验，那很有可能就是行情结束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里，对吧？这里的话呢，同样是跌到下轨了，而且这会儿呢，中轨还是往上走的，跌到下轨，它没有立刻反弹，那就会怎么样？那就会导致一个布林带的下轨开口。这就是第二个给大家讲的布林带的一个趋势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！当布林通道下轨开口的时候，往往就是趋势结束的一段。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，布林带下轨开口了，是不是趋势已经结束了？是不是行情的话，强度它就越来越弱了？包括这里
可以看到也是布林带跌到下轨了，本来应该快速的支撑往上，它没有支撑住，那就要下轨开口。所以大家注意，这是布林带的第二点，就是当布林带跌到支撑没有撑住，或者跌到支撑的时候没有快速反弹，这就是强度不够的表现，它往往就会走出下轨开口的走势。当然呢，这一点也不完全是坏的啊，因为行情好的时候它也会上轨开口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，当布林带上轨打开的时候，这就是一个好事情，它就是一个上轨开口。那么上轨开口的话，它的强度肯定是够的。好，例如我们以最新的行情为举例，对吧？我们可以看到最新的标普500行情，它是处于一个什么状态呢？它是处于一个布林带。首先，第一点，中轨是往上的，这个我们都可以看出来，中轨往上代表当前的趋势是往上的。那么趋势往上，它的强度如何？可以看到，在这根线，它上轨开口了。那么这根线上轨开口之后，它的强度就是沿着上轨往上走。我们可以看到接下来是不是沿着上轨往上走？这就是一个上轨开口之后的一个强度。那么这个位置强度够不够呢？够，但是这种位置它的支撑在哪呢？它的支撑在中轨。我把中轨延长一下，它的支撑在中轨，它可能涨一涨，这里回撤，也可能涨得更高，这里回撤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它最好的一个支撑位都在中轨。你可以看一看前面的行情，同样是中轨往上，中轨往上，中轨往上，对吧？这里跌到中轨支撑，这里跌到中轨支撑，这里跌到中轨支撑，这里跌到中轨支撑。那么现在的行情也可能像前面一样，首先上攻一波啊，对吧？涨不动了，回踩中轨再往上走啊，回踩中轨再往上走，回踩中轨再往上走，回踩中轨再往上走，是这样的一个阶段。所以说对于现在的一个位置来说，整体就是一个它的强度是够的，包括大家可以看到中轨还是往上走的，但是它距离支撑位比较远。当然呢，有的时候它也会发出这种连续往上的走的行情，你说这样的行情它不踩支撑可不可以？也可以，但是它总要踩支撑。这就是一个时间周期。那么这个时间周期一般是多久呢？一般按照这个江恩的理论来说，一般是7、12啊，包括4这3个数字我们都要额外的注意，因为对于一波行情来说，经常在这些数字的比例结束，对吧？4的话呢，大家知道一年有4季啊，包括大家知道春夏秋冬，对不对？然后7的话呢，一周有7天啊。12的话呢，大家就知道12的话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数字。那么这3个数字呢，往往是行情结束的一个周期，对吧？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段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对不对？正好是从回踩中轨开始这一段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对吧？回踩中轨开始是7，这一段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啊，正好是11。所以这些周期的话呢，大家要注意。同时的话呢，简单点来说呢，就是到了这些周期，同时你又看到这个价格远离支撑位，那么你就需要注意这个位置的强度了。这是一个时间周期的使用。当然，最好的办法呢，就是我们结合多个时间周期的使用。你不要只聚焦一个时间周期，你可以使用大周期和小周期结合。例如使用周线、日线、60分钟这3个时间周期结合，往往是做短线的一个最好的方式。例如我们来看一下标普500的周线。首先我们打开周线，你可以看到周线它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，它是一个
沿着上轨涨的一个状态。那么对于这种沿着上轨涨的一个状态，你需要注意什么？你需要注意阻力位。什么叫阻力位呢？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不管是前面还是最新的，每次到上轨是不是就是阻力，对吧？包括这里每次到上轨附近就是阻力。那么你要注意了，如果 K 线涨到上轨附近，你不要去追，对吧？你又在这里，我们可以简单的画一条趋势线，对吧？尤其是在后面已经接近上轨了，那么每次涨到上轨附近，你就不要去追了。包括这边也是，对吧？画一条趋势线，每次涨到上轨附近，它就是一个本周的一个高位，你可以这么理解啊。例如周一涨到上轨附近了，那你周二、周三、周四它是不是就有可能震荡或者回调？可能这一周都无法突破这一个位置。那你说，如果你在这个位置进场，是不是就进在了一周的位置？你就会浪费很多时间。本来这个时间你可以去做短线，可以做波段，可以去歇着，但是你就把时间浪费了。这就是一个时间周期。包括我们看前面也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一段行情沿着上轨往上走，那么涨到上轨了，例如它周五涨到上轨了 ，OK， 那我觉得这样是可以的。但是如果它周一就是上轨，那么你不如等下周它回调的时候，或者说它回踩的时候，你再进去找机会，这样才是一个最合适的机会。或者说它周二涨到上轨阻力了，那你这会儿进去了，位置就是比较高了。所以呢，不如等它先回调，或者说周二它周三回调了啊，周四又涨回上轨了，那么你可以等它周三回调的时候来抓住这样的一个机会。当然呢，这样很多朋友又要问了，那我到底怎么样知道它回调到位没，对吧？如果我等到日线它回踩中轨的时候，或者周线回踩中轨的时候是一个好机会，但是我可能1个月都没机会，对吧？甚至2、3周啊，5、6天都没机会，那怎么办呢？那我们就要结合小的时间周期来看，我们就要看60分钟。好，我们切到60分钟时间周期来，还是刚才的那个问题啊。例如这会儿日线级别，你会发现日线级别到达一个周线的阻力了，或者日线级别在上轨涨不动了。那么这会儿你要观察什么？要观察60分钟的一个周期，对吧？我们来把60分钟的周期缩小，你可以看到它就会有很多机会。什么样的机会呢？那就是当价格远离布林线中轨的时候，它就是一个超跌的机会。我们可以看到黄线，对吧？布林线中轨。那么当价格远离布林线中轨的时候，它就等于短线的一个超跌了，对吧？因为它从下轨开口一路跌下来啊。我们放大一个来看，你有它从下轨开口，对吧？一路跌下来，越来越远，那么这个位置它就会形成一个支撑，一个反弹的动。因为中轨往下的时候呢，它从刚开始在中轨附近，对吧？然后加速下跌，它就需要反弹。那么这个位置呢，它就会形成一个支撑啊。这个位置我们常说的支撑，这个位置就是下轨支撑。所以大家呢要注意一下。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结合几个位置周线来判断，对吧？我本周有没有盈利空间？假设周一的时候是跌的，那么趋势是好的，60分钟跌到这种机会，那么反而是一个机会，可能周五或者周三它就涨到本周的最高点。如果周一是涨的，对吧？周一就在上轨附近，或者说周一就是这样的一个高位，那么我们反要耐心等待周二或者周三或者周四，等它跌下来，再来找一个超跌的机会。所以这一点是很重要的啊！你不能说这个行情还没来，对吧？周一涨到布林线，周线的一个上轨了，对吧？假设周一
的时候就已经涨到这个位置了，对吧？已经涨到上轨阻力了，涨到这个位置了，你再去追没有意义，对吧？你不如等它周二、周三回调再来看。这个呢，就是一个时间，你不要去抢，要耐心的等待，把时间和空间结合起来，对吧？你知道这会儿距离支撑未尽还是阻力未尽，对吧？你能不能把时间换算成空间？因为如果涨到这种阻力位了，那么时间就不会换算成空间，因为它已经零空间了，它已经没有空间了，所以这一点很重要。包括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英伟达也是一样的，而且英伟达作为一个强势的股票，它会走得更强，对吧？首先中轨往上的时候，回踩中轨是支撑，你会发现它很少跌到下轨。为什么？很多人守着它，很多散户喜欢抄它，所以它不跌到下轨，对吧？你会发现，中轨就撑住了啊，中轨就撑住，中轨就撑住啊，甚至是这种位置，它没有说很标准的跌到中轨，它也撑住，对吧？这就是一种强度强的表现。怎么判断呢？那你就要用60分钟来判断。所以对于这种行情走的比较好的，明显中轨往上的，最好的办法是什么？就是拿时间换空间。例如，假设你在这里中轨撑住了，你入场了，那么你就可以中轨设为一个移动止损，对吧？沿着中轨偏下一点，慢慢的提高的止损线，直到这里打掉，那么你就把这整一段，这就是你的盈利空间，你就等于把时间换算了这个盈利空间，这个是很划算的，因为这一笔交易你的盈亏比是很划算的。首先的话呢，你在中轨附近入场，把止损设在中轨偏下一点，你的亏损不会亏多少，因为距离你的支撑位很近，距离你的止损位也很近，对吧？假设这里就是止损位，你并没有多少亏的，但是你盈利的话呢，沿着中轨慢慢往上，你就有很高的一个盈利空间，对吧？这个盈亏比可能达到1:10或者1:20啊。当然有的时候可能没有这么高的机会，我举个简单例子，例如在这里，假设你是回踩中轨，对吧？或者在中轨附近上车，止损设在中轨之下，那么你在这个位置离场啊，你的盈利空间大概是1:2到1:3，这个就是震荡行情。所以对于震荡行情来说，就要把握好一个位置，什么位置呢？就是不临带的一个震荡行情的机会，这是第3点，对吧？我们知道当不临带收口或者缩口的时候，它是走的一个震荡行情。那么这会儿呢，最好的位置是在下轨附近入场，对吧？目标的话呢，是中轨或者上轨。为什么说是中轨或者上轨？就是有的时候它并不会标准的涨到上轨啊，例如这里它只涨到中轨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那么你就把这一段吃掉啊。同时你会发现这里距离止损位也很近，对吧？因为它距离止损位的距离是很近的，所以这个呢，盈亏比的话呢，一般能达到1:3到1:4之间，很正常，因为这个不是前面这种趋势行情，它是一个震荡行情。所以其实在交易的过程中，大家最重要的就是第一，你得把一个指标练熟练好，你至少可以通过这个指标，第一点判断出当前趋势到底是往上还是往下的，你趋势不能判断错，对吧？第二点呢，我最喜欢的呢就是布林通道可以判断当前是震荡空间还是上涨趋势，这点很重要，对吧？很多指标不具备判断当前是不是震荡状态，如果判断不出来，那就很容易吃亏，对吧？如果震荡状态你按照趋势去买，那你就很容易，对吧？假突破的时候上车啊，这个看起来要不行了，其实它又往上反弹了。同时第3点的话呢，就是刚才大帅给大家分享的时间和空间，你把这2个结合起来判断，这样
你就等于把市场上所有的信息都搞懂了。当然呢，这里面还没有讲完啊，这里面还有很多细节，但是本节内容呢讲的差不多了。如果讲再多的细节，大家可能吸收不了了。最后呢，如果大家觉得大帅讲的内容对大家有帮助，请订阅大帅的频道，也欢迎大家使用大帅自己编写的一个 Trading Wheel 指标啊，大家可以在下面的简介看，里面用链接免费的啊。如果大家想进一步提高，也可以购买大帅的一个会员。谢谢大家。